为灵，聪明睿智，足以有灵也；宽如温柔，足以有容也；爱强公义，足以有质也；爱公共情，足以有敬也；文理律察，足以有别也。好学天传，以时出字。好学如天，天传如烟。天字民莫不敬，言字民莫不信，行字民莫不业。是以清明，永浴护中国，施及万民。周之所至，人力所通，天之所福，地之所在，日月所照，松露所对，凡有益其者，莫不尊亲，故曰贵天。为天下之行，为灵，经纶天下之大经，立天下之大本，知天地之化育，古言有所依。谆谆其人，焉焉其言，和合其天。故不过聪明之性地，达天得者，以属灵之志。